哦，我们可以看到透明的臭液沿着身体流出来了，还蛮多的。饶西把臭液均匀涂抹在手上，实验给大家看。不要紧张，荔枝醇香的臭液伤不了我的。嗯，哈哈哈。老师有练过，小朋友不要学。大家好，我是昆虫老师吴清杰。很多人都知道荔枝春象是近年来在台湾已经蔓延开来的外来种，不但会危害我们的荔枝、龙眼、栾树，还会喷出可能伤人的臭液。那荔枝春象真的有传说中的这么恐怖吗？我觉得大家遇到它是真的要小心。现在就让我们好好来认识它。荔枝春象如果我们不去惊扰到它，不会没事喷臭液，但是如果把它抓起来，哦，我们可以看到透明的臭液沿着身体流出来了，还蛮多的。饶西把臭液均匀涂抹在手上，实验给大家看。不要紧张，荔枝醇香的臭液伤不了我的。嗯，哈哈哈。老师有练过，小朋友不要学。当我又抓住它，它喷了第二次，这次是从胸部侧面往旁边喷，看起来很有力。饶西再把它抹开来，然后它就起飞，摔倒。老师为什么敢做这个实验呢？其实是十多年前荔枝春香刚来到台湾的时候，我就已经上手观察了。那时候没有听到谁说它的臭液会造成伤害。那很多喜欢观察昆虫的人呢，他们被荔枝春香的臭液喷到手，跟我的情形都一样，就是我们会闻到一股杏仁味。对，荔枝春香的臭液其实我觉得蛮香的，不像很多春香会有一股很刺鼻的臭味，它的臭意就是一种很杏仁的杏仁味。而且荔枝春香受到惊扰的时候会叫哦，仔细听，叫声还蛮可爱的。被喷到的地方会变成黄色、咖啡色，但是并不会痛，也没有受伤。我在十分钟内抓了三只，每只大概喷我两三次，喷完之后是这样，颜色很深，但是真的不会痛。所以那时候我听到有人被荔枝春香喷到之后是灼伤、起水泡，甚至溃烂，我就想说，哈，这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？那后来呢，我就请教了科博馆专门研究春香的蔡金甫博士，他跟我说，荔枝春香的臭液里面呢有醛、有酸、有醇这些成分。那醛跟酸就是可能会造成我们皮肤受伤，但是皮比较厚的地方，像是手指啊、手掌，有角质层保护，被喷到的话只会变色，并不会受伤。但是当然，如果刚好你的手指皮比较薄，角质有受损、有伤口，那碰到当然还是有可能会受伤咯。所以为了安全起见，大家还是不要用手抓。饶西实验给大家看，只是想要把一个真实的状况呈现出来，让大家有更多的了解。但是如果碰到皮肤比较脆弱的地方，像是脖子啊、四肢的内侧、身体，甚至是脸或眼睛，哦，那就马上要用清水去把它洗掉。如果你没有洗掉的话，它会造成更大的伤害。那甚至如果你刚好抓破还流汗，所以就会看到有一些人真的被荔枝春香喷到之后呢，发生了严重的情况。那你说如果刚好荔枝春香它停在我身上该怎么办呢？很多人这种时候会超惊慌的。好，大家先不要惊慌，我们可以看到影片里面荔枝春香在你不去惊扰它的时候，它不会没事喷臭液。所以呢，这时候你可以拿一个树枝啊，拿一个纸片放在它前面，想办法让它走上去，只要你不惊扰到它，它就不会喷。那移上去之后小心把它移开就可以了。那以前我遇到各种台湾的春象的时候，我是会用手去把它弹，对，你如果这样力气够的话，直接瞬间把它弹开也是可以的。但是荔枝春象它的脚抓住东西的力量是强的哦，所以我不建议大家做这个动作，我怕你力道不够，弹一次没弹开，它刚好喷臭液就糟糕了。荔枝春象成虫，它们臭液喷出来的点是在胸部的侧面，从影片可以看到是很有力的喷射，可以喷蛮远的哦。所以建议大家，如果你要观察荔枝春象成虫，要保持20公分以上的距离，也不要想要把它直接击杀，你打下去那个臭液是会喷出来的。我家门口有一棵龙眼树，每年三四月就会看到很多荔枝春象在这里出现，它们会吸食它的嫩芽、幼果，让结果率下降，但是它们并没有危害到这棵大树，它依然高大茂密，很帅的站在我家门口。这两只是荔枝春象的幼虫，长得超酷的，跟成虫完全不一样，它有很美的颜色跟花纹，然后身体超薄，像一张扑克牌。网络上查到资料会写说，这是荔枝春象2-40的弱虫。那很多人就会想说，哈，什么是2-40？什么是弱虫？弱虫呢，就是渐进变态昆虫的幼虫。
那什么是渐进变态的昆虫呢？渐进变态的昆虫就是小时候跟长大长很像的，像是蟑螂，小时候就长得很像蟑螂了。欸，它们不像蝴蝶啊、甲虫这种完全变态的昆虫，小时候是一条一条肥肥的，像是蟑螂、蝗虫、螳螂、竹节虫、春象，这些都是渐进变态的昆虫，它们的幼虫我们都叫弱虫。但其实叫它幼虫也可以哦。那二至四龄是什么意思呢？昆虫的幼虫刚出生的时候，我们称作一龄。每脱一次皮呢，就增加一龄。荔枝春象一生会脱四次皮。刚出生的一龄幼虫呢，长得黑黑的，旁边有两块红色的小垫尖。它们会聚集在卵壳上一起生活，直到脱掉第一次皮才离开，独自生活。这是二龄的幼虫，还搓搓触角，好可爱。这是三龄的幼虫。这是四龄，荔枝春象的幼虫期大约60至80天。荔枝春象的幼虫不会飞，那它的幼虫呢也是会分泌臭液的哦。但是它们臭腺的开口跟成虫不一样，成虫的开口呢是在胸部侧面，幼虫的开口是在腹部的背面，有四个很明显的小洞。它们的臭液是用流出来的，不会像成虫这样喷射。但是为了安全起见，当然还是不要用手去抓它。如果不小心爬到身上，就用一样的方法把它移除就可以了。然后荔枝春象的卵，我觉得其实也很美，非常的浑圆，然后浅绿色的，很像抹茶汤圆。它们的卵一定是14颗，因为它们有14个微卵管，一次产卵就是14颗。卵期约10至15天，越接近孵化，卵的颜色会越深。会产在树上啊、叶背、纱窗上面，甚至我们晾的衣服上面。荔枝春象一生可以产5至10次卵哦，每次14颗。卵没有毒，如果你想要除害虫，可以直接把它压爆，也可以打去各县市的房检局、农业局问问，他们有没有在收购有卵的叶片，一片可以卖个3块5块，那大家可以一起帮忙除害虫哦。荔枝春象已经完全生存在台湾了，我们也只能想办法跟他们共存。如果你是果农，当然就必须要更积极的想办法消灭他们。如果只是非专业的一般民众，建议大家就是佛系的跟他们相处就好，因为毕竟台湾有很多原生的春象，如果搞错误杀就不好了。